这是波士顿乡尤卡克梅利村一个风景优美的小村庄。冬天山上的雪景非常美丽，我也时常带着女儿去山上玩雪。在这里生活的人基本上都很会骑马。我看我女儿只有6岁，她也吃得很好。听人开玩笑说，马就是新疆人的交通工具。这只是我们的娱乐活动。我们这里的交通还是很方便的。我经常会去邻村找我的可可祖祖女儿玩，而他们的手工书画非常好看。我的女儿非常喜欢他们的书画，每次来他们家，我女儿都开心得不得了。我觉得孩子能在这里长大，接触着大自然的馈赠，感受着各族的风景，对他来说都是最美好的记忆。现在的孩子离大自然太远了，总是有很多玩具和手指，但其实大自然才是最好的老师。平凡的生活再美好，